好，我们的这个案例的这个库玩汽水的案例哈，我们从一个29721072 dpi 的这个底稿 A4 的直立格式来开始做起。好，那我们新增，假设我这个背景不动它，好，那你要涂黑也可以，好，那我不动它，我新增一个图层，好，新增这个图层的话，我们先暂时不命名，然后我从这个建成里面来看一下我们的建成。这建成的工具里面呢，这个全黑，好，左边色票全黑，右边色票的部分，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们这下面是色票，上面是不透明度的一个值，好，就是看你要调多少。那这个颜色呢，我们点两下出来看一下哈，你呢不要用白的哦，因为如果你用白的，你一做出来的感觉，它会有点像那个探照灯的感觉，那太亮了哈，所以我们这边呢稍微暗一点没有关系。好，没有。那接着呢，我们这个从中间往外拉。那这个例子里面，它没有要求说要摆放正中间的哈，所以我们原则上，那就是拉一个这个中间的这个球状放射型的这个建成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如果觉得这个范围不够大，可以再拉大一点。好，再拉大一点。好，这个是我们的第一个这个。黑色的这个放射性渐层的一个底，的一个底色，那这个底色好了之后呢，因为我们希望它的这个质感上面要有一点点不同的风格，那所以它这里面的想法是说，我可不可以增加一些磨砂跟那个布纹的一个效果，所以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要去做它的这个布料跟所谓磨砂效果的话呢，它就怎么样做呢？我们呢，先从这个磨砂效果来做。所谓的磨砂就是所谓的颗粒，那种颗粒质感。那在 Photoshop 里面呢，你要做所谓的磨砂颗粒的质感，那有个办法就是从滤镜里面去增加杂讯，杂讯点就对了，去增加杂讯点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呢可以。增加磨砂的部分呢，就是增加杂讯的功能，打开来增加杂讯。这个时候，各位可以看一下呢，它这边有所谓的一般杂讯跟高知杂讯，然后底下也有所谓的单色，这个 monochrome 的 M，你如果勾，它就是所谓的黑白，就是黑色杂点；如果不勾，它就是彩色杂点，那做磨砂效果彩不彩色无所谓，所以勾黑色就好了。我们只要黑色的这个感觉就够了。那至于上面的这个总量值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总量值呢，可以自己来决定一下。那原则上呢，我现在这个总量值的部分呢，可以自己来决定。如果你都零的话呢，就没有了。零的话没有什么感觉。所以在这个地方的总量呢，我们可以增加一点点，不要太明显。一点点磨砂的效果就可以了，这个由你自己决定，那你不要做太大，做太大了就整个都怪怪的，你要让你的那个我们底色的那个渐层要有那个样子还在，你如果太高的话，那个渐层感不见了，好，那这边的值呢建议要10以下，可能那个效果磨砂的效果会比较明显的哈，会比较明显。好，那这样子按确定。好，这个基本上的这个磨砂效果就做在这个图层一的效果上面，图层一的效果上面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再来的话呢，就是那个布纹的效果。那布纹的话，它是现有的档案，所以我们直接的用置入的方式。好，来，这边要先暂停是吗？好，那。接着下来的话，就是说，因为通常我们做这种所谓的底色的话，太过于干净的话，它可能没有那种粗糙的质感在，所以它会利用这种所谓磨砂，就是增加杂点的方式去增加它的效果。那增加杂点其实也很好用啊，它可以，比如说今天我是黄色的底图的话，它可能做出来就像沙子一样。就会像沙子一样所以这个是可以自己去玩玩看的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是我们接着呢要把那个布纹呢放进来
那今天是布纹，如果说你是用其他的纹路，或者也可以，所以我们在这边就置入，因为我们要把那个布纹拿进来之后呢，利用它的这个Photoshop 里面的这些方式来去处理它，那我们说选择档案里面的置入，布纹在这里，一开始进来的时候呢，这边呢是宽度满，然后我们直接拉上去。当然你要旋转，我也没意见，就看你布纹要放哪里，打勾。一旦打勾完之后，它会是智慧型物件，智慧型物件它会有一些限制，当然也有它的好处，那在这里的话呢，我们要解掉它的这个智慧型物件，所以按右键点阵化，点阵化之后，你的这个智慧型物件就 mark 就不见了，好，那这样子消失了之后呢，那接着呢，我们呢要去设定它的这个效果，因为它这张布纹呢是这个粉红色的，那其实我要的并不是它的色调，我要的是它的黑白，对吧？所以我们的这个图形呢，我们要给它做影像的这个调整，让它去做去除饱和度，让它变黑白就可以了，去除饱和度就可以了。然后重点来了，因为这个的部分呢，它是叠在这个刚才图层一的上面，所以整个盖住。通常来讲，你只是要它的这个纹路的纹理的效果，所以它的叠图绝对不会用正常方式去叠图运算，它要用其他的方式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说过了，你呢没有把握之前，你就是这样子往下走，看看效果如何。哪一个会是你的要的感觉就对了。那我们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来看看色，看哪一个比较好。这个就是主观的咯，这就是主观的认定了。像说色彩增值，一点点感觉就好了，一点点感觉就好了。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其他的，像柔光它的这范围会再大一点，时光的话会更强，那这边通通都可以去处理它。所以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就是这边都是主观的认定，你觉得 OK 就 OK， 好像分割这个也可以，摄像这个摄像的部分就不太，那个布的纹路没有出来，你要的是它一点点的那种纹路啊，所以你纹路如果不出来的话，那个效果就没有达到，所以不管你用哪一个我都没有意见，那如果你没有想法的话呢，你就选择比如说像覆盖柔光或者是色彩增值都行，都可以。色彩增值是最不明显的，但是有一点点纹路的样子会显示出来，一点点最淡的，那你如果没有把握，你就选择这个最淡的效果，这样子可以。好，那从这个例子里面大家就看到了，包括我刚才那个海报，我是不是也有应用这种效果，也就是说我叠图运算里面的这个运算法里面，我会从这里面去挑，那我要的就是它的纹理，要的是它的纹理，并不是要它的整个图层的样，这个的内容跟颜色，所以我们就会用这种叠图运算的这种那图层的性质来去做变更，那这个强度还可以调整它的所谓的这个不透明度，如果说色彩增值基本上这样子已经很弱了，那如果你选择的是柔光，像这个你就可以降低，可以去降低它的不透明度，可以去调，这样子都可以去处理它，所以这边的话我们不要给大家太硬性的规定，说你非得要照我的方式去做可以，不是，我们就是让各位自由去发挥，但是不要跟做出来之后跟好像最后效果又不好，那你就要打掉重练，就所以是要再斟酌一下，我现在我背景不过是一个衬托主题的角色，所以它不能够过于抢眼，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认知，好，那这边一样，我们先暂停一下，这边新增一个图层，那这个图层的部分呢，我们用笔刷的部分来去刷颜色，那么笔刷的这个参数呢，可以在画面上按右键，将这个尺寸呢拉到600 pixel。那么我们的硬度值的话呢，我们选择的是柔边尺寸的这些笔刷，
这边我们可以选择柔边圆形压力尺寸，好，这个目前看起来有点相似，但是实际上呢，它的有一点点差距。那我们选择柔边圆形压力尺寸的部分呢，在这中间的部分呢去刷。那我们的刷的时候呢，在刷之前，我们把这个图层呢改为柔光，改为柔光，然后呢，这边呢再去涂刷，好，然后把中间的区域呢把它打亮起来，好，打亮到你认为你要的效果 OK 了，那这个部分呢就完成了这个图层三的这个部分。好，那我们还是养成一个习惯，在这个图层上面的部分呢要打上名称，好，不会让你的这个图层呢都完全搞不清楚它是什么东西，好，所以要养成一个习惯。我们可以把这个名称来稍微处理一下。好，就像这样子，我们给一些名称，即便最后我们要把它合并起来变成是一个图层也无所谓，所以它养成一个习惯这样子。